在博茨瓦纳杜巴平原，一群红驴凝聚在一起，成功吓退了一头饥饿的雄性狮子。图片署名东方 IC。 画面中，红驴灵们面对凶残狮子，竟然没有各自仓皇逃走。图片署名东方 IC， 而是选择团结在一起，欲从数量上压制雄狮，将其吓走。图片署名东方 IC。 来自澳大利亚珀斯的摄影师 Jennifer Saw 今年10月在当地游玩的时候拍摄下了这些照片。图片署名东方 IC。 Jennifer 还将照片分享在了社交媒体上，收获超过5000网友点赞。图片署名东方 IC。